我相信大家是只是忙，只是有時忽略了。我剛才聽的感覺就是他們真的決定了要走，或者 Jello 決定了要真的走。我只是覺得他們走了的時間不要恨他們回來住，不用的，不用回來住，只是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一起用多些時間研究一下 Swing 在這十幾年裡面做過的音樂。我相信你們是很多很多的很多的分開咗我嘅時候，佢就會特別珍惜。哇！你講乜嘢有先？以前最好嘅，多謝你。再俾啲次熱烈嘅掌聲嘅 Swing 對香港樂壇，對廣東樂壇。哇！真係辛苦你哋。唱多首歌啊！我會掛住你，冇問題。呢只係我請。